纵欲风刀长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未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助然惹，沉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僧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寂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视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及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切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悟崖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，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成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际。法东流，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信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垢尽除光始现，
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。24众生福薄难调治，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若在心，殃在身。不须怨诉更尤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。莫当如来正法轮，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罪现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呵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解。直指惟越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矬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恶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慢镜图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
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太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继贤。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圣慈遭格采纳，
世所至导，正辞朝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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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